在一所发生过命案的房子里，小女孩为何在深夜总和空气说话？以前的房客为什么纷纷搬走？金鱼为什么莫名其妙的一夜之间全部死亡？碟仙到底是什么？几天之后都死了。敬请收看《走进科学：碟仙之谜》。某年冬天，一位单亲妈妈带着女儿住进了一间宽敞的老房子里。在封闭的储物间，小女孩发现了一个奇怪的东西。吓死我了！妈，这是什么？这个东西四四方方，像一个棋盘，却刻有古怪的文字，上边还放着一个脏兮兮的碟子。妈妈也不知道。他们以为这是前房客留下的东西，便不以为意。殊不知，这个东西将是他们母女俩今后的噩梦。就在他们搬进来的第一天晚上，就发生了奇怪的事。小女孩在半夜蹲在他们白天发现的奇怪东西旁边，手指顶在碟子上，仿佛在和空气说话。跟妈妈。妈妈以为女儿是在梦游，便没有多想。然而到了第二天，他们发现自家养的金鱼居然在一夜之间全部死亡。奇怪的事情接连发生，妈妈在对讲机里和女儿聊着天，小女孩说着奇怪的话。哇，好像屎的味道。谁叫你说这些的？妈妈突然发现女儿居然在外边玩耍，也就是说，对讲机里和自己聊天的并不是女儿，到底是谁？当天晚上，房间里发出了恶臭，和对讲机里的女儿描述的一模一样，像死人的味道。不信鬼怪的妈妈给整个房子喷了空气清新剂后，去看熟睡的女儿。睡梦中的女儿却告诉妈妈，在储物间里的奇怪东西叫做碟仙。妈妈，那个东西叫碟仙。此时的妈妈心里已经犯了嘀咕，是小米阿姨告诉你，这一切是不是碟仙在搞鬼？是谁告诉你的？于是第二天向楼下的邻居打探，邻居却告诉他，以前这房间死过人，你的房子怎么凶手仍在通缉中。没有啊，什么事儿啊？半年前你这房子里也死过人。妈妈觉得晦气，也想搬走。第二天和闺蜜吐槽的时候，闺蜜却突然犯了严重的哮喘。晚上，闺蜜告诉她，在他们的房子中，看到小女孩身后趴着一个人。你别吓我啊！也可能是我看错了，
此时的妈妈神经也紧绷起来，草木皆兵。就在这天晚上，女儿又莫名其妙对着空气说话。我不想让我们待在这个房子里。妈妈彻底害怕了，于是第二天叫来自己的朋友，想一探这房子里到底是什么在捣乱。朋友查出了对讲机会自己说话的原因，之后在房子的各个角落布置了温度感应照相机，只要有比这个房间温度低的东西从这儿经过，它就会自动拍照。当天晚上，他们怀着忐忑的心情看着监控，就在他们要睡着的时候，每个相机都开始照相，房间的门缓缓打开。小胡子壮着胆子一探究竟，结果却让所有人大吃一惊。没事，客厅的窗户开了，所以啊，这凉风就进来了，照相机的闪光灯也跟着亮了。第二天晚上，一个虚无缥缈的声音在呼唤着小女孩。妈妈，文文，别傻站着，来呀。真的妈妈也听到了这个奇怪的声音，立即把女儿拉进了自己的房间，气氛逐渐凝固。妈妈居然看到了一个上吊的死人。天还没亮，妈妈就带着女儿跑到了前夫家住。然而女儿却开始昏迷不醒。我女儿什么时候才能醒过来啊？经过妈妈的一番调查后，原房东告诉了她破解碟仙的办法。七天之内，你让另一个人玩这个碟仙，他就不再缠着你缠着你。妈妈为了救女儿，决定自己玩碟仙，让碟仙放过女儿，有什么冲我来。愤怒的妈妈砸坏了碟仙，并把碟仙砸在了墙上，墙上被砸了一个窟窿，一具尸体顺势倒下。就在这紧张的一刻，房间门口突然出现一个穿着雨衣拿着斧头的神秘人。神秘人向妈妈砍去，经过一番缠斗挣扎，神秘人被妈妈砸晕。当掀开神秘人的帽子的时候，妈妈才发现神秘人就是这座房子的原房东。原来原房东女儿自杀后，妈妈为了给女儿报仇，杀死了女儿继父，伪装成继父畏罪潜逃。警察查明了原因，真相大白。你为什么要装鬼吓他们？我害怕他们发现墙里的尸体。从此妈妈和前夫再续前缘，一家人过上了和谐的生活。到底真相是不是我们眼睛所看到的真相？小女孩为何昏迷不醒？前房东为何突然发疯？幼一为何帅得离谱？我信你个鬼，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敬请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幼一吧。